21日，陈法拉、林家栋齐齐到影院为电影《奇幻夜》谢票。虽然是两人首次合作，但在电影中却有不少性感镜头。不知两人合作时有没有擦出什么别样的火花？他是那么多男生的女神嘛，这个机会留给你们吧。因为是我刚刚拍的时候，我的编剧朋友告诉我，哎，很多男生羡慕你。我羡慕我干嘛？羡慕你能够跟陈法拉一块拍这个电影啊、哦！你很危险的、啊，他们对你有些妒忌啊。我为我的安全的做想法，就是不要我被跟他全诽谤了。林家栋为了电影全裸演出牺牲可谓不小，虽没正式看到电影，但林家栋对自己的身材仍是自信满满。有点遗憾了，因为是在到现在我还没有看我自己的演出，就是裸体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是第一次。但是刚才我见了很多在线里面的观众，他们也给我了很多掌声啊，因为他们说，哎，蛮不错，你的身材啊，但是我自己还没有机会看。在电影中也有不少性感演出的陈法拉透露，部分戏份是由替身演员完成，自己被保护得很好。对于性感底线，则要看剧本、导演、对手演员各方面条件。除了工作外，陈法拉与薛家大少薛世恒的感情生活也是备受大家关注，尤其是近来的分手事件。还是觉得还是比较低调回答这个问题，就是希望大家给我一点私人的空间。不管分手事件是真是假，小编觉得还是坦然面对为好，越是遮掩关注度反而越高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